我是恐怖游戏里最抢手的服装师，每轮游戏开始前 ，NPC 都会乖巧排站，等待我给他们搭配服装。有我的服装审美加持，他们在玩家面前的威慑力翻倍，收视率暴涨，就连恐怖大 boss 也慕名前来。然而看着面前5个脑袋6只手的大 boss， 我抽了抽嘴角。服装是可以设计，但是得加钱。我叫方佑，一个被甲方折磨到秃头的服装设计师。3天前，我被上司当众羞辱，说我设计的礼服像裹尸布。我没反驳，因为那条裙子的灵感确实来自殡仪馆橱窗。辞职后，我躺在出租屋里刷招聘软件。方佑，26岁，毕业于锦城美术学院服装设计专业，履历不错。上一份工作为什么离职？创作理念不合。说人话。被开了。很好，我欣赏诚实的员工。我是这个恐怖游戏的幕后管理者，你叫我总监就行。你的装备。我打开箱子，里面躺着一把裁缝剪、一卷软尺、一盒别针和一个针线包。就这4样东西在副本内可以裁剪任何材质，缝合任何布料，丈量任何身形，包括非人类的。行吧，比我上家公司配的工具还齐全。你的工作内容很简单，我们的副本 NPC 形象陈旧，收视率持续走低，玩家反馈千篇一律，不够吓人，不够有辨识度。你要为每个副本的 NPC 重新设计造型，拉升副本的视觉冲击力和收视数据。等一下，恐怖游戏还有收视率？当然，这很正常，每个副本都有实时观看人数和评分系统，收视率决定资源分配。垫底的副本会被回收销毁。NPC 也跟着一起销毁。是的。废弃教室的 NPC 叫阿莫，是个黑板擦。黑板擦？有手有脚，但造型实在太朴素了，灰扑扑的，往黑板前面一站，玩家以为是道具，碰都不碰。上周有个玩家拿它擦了20分钟黑板，他全程没敢吱声。他为什么不反抗？社恐。你在开玩笑吗？一个社恐的恐怖游戏 NPC， 这个世界的荒诞程度跟我前上司的审美有得一拼。第一个任务就是他，做一套能上台面的造型，让废弃教室的收视率翻1倍。3%翻1倍才0.6%。万事开头难嘛。那我进去了。推开废弃教室的门，粉笔灰的气味扑面而来，课桌椅东倒西歪，窗帘被风吹得哩哩作响，黑板上写满了看不清的公式。角落里蹲着一团灰色的东西，如果不是微微在抖，我真会把它当成建筑垃圾踢走。阿莫，我是新来的服装师，不是玩家。说实话，他看起来确实像个用了30年没换过的黑板擦。你平时就穿这身？他点了点头，幅度小得像在发抖。我打开工具箱，拿出软尺，我给你量个尺寸。别怕，就量一下，不疼的。你多久没清理过自己了？没有人帮我清理过。教室外面的风忽然大了，窗户哐咣当作响。我收起软尺看着他，造型的事先放一放，连自己都不敢正眼看的 NPC， 给他穿什么都白搭。我在他旁边坐下来，把工具箱搁到一边。那今天先不量了，你跟我聊聊，你想变成什么样？可以想吗？当然可以。这是你的造型，你说了算。阿莫想了很久，糗到我以为他死机了。我想不灰，就这3个字。他说完，把自己缩成了更小的一团。不灰，多么朴素的愿望。我上家公司的甲方说，我想要五彩斑斓的黑，这位 NPC 只想要不灰。成交。
但做造型之前，你得先让我把身上的旧粉笔灰清理掉。会疼吗？不会，就像洗澡。你洗过澡吗？他摇头。好吧，一个诞生以来从未被清洁过的清洁工具，这个设定比我前上司的发际线还令人心酸。我把擦拭布打湿，轻轻按在它的表面，第一层粉笔灰脱落的时候，阿莫浑身一僵。疼？不疼，痒。阿莫，你原来是绿色的。他低头看着自己露出的一小块底色。我是这个颜色吗？你不知道？没见过。我出生的时候就已经全是灰了。教室里没有镜子。那你今天好好看看。20分钟后，我面前站着一个从头到脚薄荷绿的小方块。那些灰你要扔掉吗？当然，这是脏。能不能不扔？那是黑板上公式留下的。虽然教室里从来没有真的学生，但我每天擦黑板的时候会假装他们是真的，假装有人在上课，假装有人需要我把黑板擦干净。那些灰是我唯一有用的证据。行。不扔，收着。现在可以量了吗？肩宽12厘米，身高30厘米，臂展约等于一把直尺。我在脑子里飞速构建版型。恐怖游戏 NPC 需要视觉冲击力，但阿莫的性格，他站在那里，薄荷绿的身体微微发光，安安静静。阿莫，你知道粉笔有多少种颜色吗？白色。白色只是最常见的，还有红的、蓝的、黄的、绿的。老师用白色写公式，用彩色画重点，好看。我要给你做一双彩色粉笔条纹的手套，你戴上它在黑板上写字的时候，会自动留下彩色的板书痕迹。真的吗？我说的什么时候不是真的？别回答这个问题，我们认识还不到1小时。我拿起剪刀开始裁剪。总监说过，这把剪刀可以裁剪任何材质。手套完工时，教室外面的天色已经暗了。他举起手，手套在空气中划过一道淡淡的彩色轨迹。芳姐，我可以照镜子吗？教室没有镜子，但讲台旁有一面积了灰的玻璃橱窗。这是我吗？这是你。芳姐，明天你还来吗？明天来，而且明天搞教室软装。你这破窗帘该换了。关门的最后一秒，身后传来一声几乎听不到的谢谢。回到总监办公室，9层脑袋有3层已经打瞌睡了。做完了，0.3%到0.9%，3倍，超额完成。那我的计件奖金2000已到账。下个副本的资料什么时候给我？不急，先看看。这位比较棘手。物理意义上是什么意思？你觉得呢？
烈镜所在的副本叫无尽试衣间。推开门的瞬间，我就明白了，为什么上一任造型师会物理离职。整个空间由镜子构成，天花板是镜子，地板是镜子，四面墙是镜子，连空气中悬浮的碎片都是镜子。无论看哪个方向，都有几百个我在回望。我低头，地板上的倒影比我瘦了20斤；抬头，天花板上的倒影把我拉成了2.1米。正前方那个干脆没有脸，哈哈乐园照妖镜大赏。镜面走廊7拐8拐，每一面镜子里映出的我都不一样，有的更胖，有的更矮，有的皮肤惨白带着裂纹。走到尽头，一面3米高的落地镜横在面前，碎成蛛网状的裂缝从中心向四周蔓延，每一条裂缝里都嵌着一只苍白的手，有的紧握成拳，有的手指大张像在抓挠什么，有的只露出3根指头，指甲盖翻起来泛着青紫色。别动！让我看看你。丑，你的脸线条太钝，下颌角太宽，眉眼间距不够紧凑。上一个来的那位更好看，可惜跑得也更快。冷静，他是甲方，甲方骂你丑是行业常态。我不是来选美的，我是新来的服装师，给你做造型。烈镜沉默了一瞬，然后镜面里所有的手同时指向我，像20个 GPS 导航同时锁定目标。穿着起球的卫衣和褪色的裤子，鞋带左边松右边紧，刘海是自己剪的，剪歪了，就这，你来给我做造型。穿得丑的设计师不一定做得丑，就像最好的发型师通常是秃头。我不需要造型，你的副本收视率 1.2%， 倒数第3，再跌就要被回收了。那是观众没有眼光。行，那你觉得自己好看吗？我当然好看。那这些裂缝是怎么回事？跟你无关。我没追问，做了5年设计师，最重要的一条经验，甲方说跟你无关的时候，恰恰是最相关的时候，但不能催，催了他就把需求文档删了。我先给你量个尺寸，你能从镜子里出来吗？我出不来。那我进去。你进得来的话，早就跟上一个一样跑了。裂缝里的手缓缓收回去了几根，露出一个勉强可以伸手进去的缝隙。你在干什么？量尺寸。你的脸宽大约18厘米。别碰那里。为什么？那条最丑。你说你好看，我说的是以前。每次有人看到我就跑，每跑一个，裂缝就多一条。第一条裂缝之前，我确实很好看。所以你先骂别人丑，是因为怕别人先说你丑。教室里的阿莫不知道自己原来是绿色的，镜子里的烈镜知道自己曾经好看，却要每天盯着裂缝越来越多的自己。我给你做一样东西，你别急着拒绝。做什么？面具。遮住裂缝？你以为我没试过？我是镜子，任何遮挡物贴上来都会变成透明的。谁说面具是用来遮的？镜片在刀刃下像丝绸一样顺滑，我给他剪的不是挡脸的面具，是一副镜框，没有镜片的镜框，银色的，精致的，裂缝从框里延伸出来，像故意设计的纹路。你干嘛不遮完整张脸？因为你的裂纹不需要被遮住，它需要一个画框。
明天我再来给你做配套的衣服。在那之前，你先试试把它戴上。不用照镜子，你本身就是镜子，你自己看就行。走出试衣间的最后一面走廊镜里，我看到裂缝深处有什么东西在发光，银色的。第二天，我带着赶了一整夜的成品回到无镜试衣间，推门进去的时候，原本那些歪曲变形的哈哈镜全部恢复了正常比例。而且他戴上了那副镜框，银色的半脸镜框嵌在裂痕最密集的左半边脸上，裂缝从框边蔓延出去，在镜面上勾勒出某种锋利的对称美感。说实话，效果比我预想的还好。你盯着我看了12秒，职业习惯，甲方戴上成品的第一眼反应很重要。什么反应？挺好的，想继续往下做。他没接话，但镜框旁边那只手的指尖微微蜷了一下。材料取自走廊里替换下来的旧镜片，用剪刀裁成鱼鳞状的碎片，再用针线缝成可以活动的甲胄式排列。整件衣服挂起来的时候，像一面流动的银色瀑布，每一片鳞片的角度不同，反射的光线也不同。穿上它的人不会看到一个完整的自己，跟裂镜身上的裂缝一个道理。你打算给一面脆裂的镜子穿一件碎片做的衣服？是的，这就是我的第一服。你在嘲笑我？你仔细看。那是你。每一片碎片单独看都是不完整的，但光穿过去之后，它们拼在一起就是一张没碎的脸。我不会物理修复裂缝，那是工程师的活，但我能让你穿上这件衣服之后，走到任何有光的地方，墙上都会出现一个完整的你。裂缝里传来那种细碎的玻璃摩擦声，比昨天轻，比昨天碎。5分钟后，镜面变得透明，裂镜站在镜子后面，银色鱼鳞长衫覆盖住她从颈部到脚踝的全部裂纹。这真的是我吗？你看，你可以的。方佑，你做过最丑的设计是什么？一条灵感来自殡仪馆的礼服裙，给我看看。这不丑。我前上司说像裹尸布，你前上司的审美跟那些看到我就跑的玩家一样。他大概没料到我会笑，镜面里的碎片纹路震了震，像湖面被石子砸出的涟漪。方佑，干嘛？明天别来了，造型已经做完了。你每次来，走廊里的镜子就会恢复正常，你走了，它们又会变回去。所以呢？所以不要让我习惯正常的镜子，习惯了会更难受。你听说过售后服务吗？什么？造型师的售后，衣服出了问题可以回来找我改，扣子掉了缝，线头开了补，镜框氧化了抛光。所以我不是每天来，但你需要的时候我来。谢谢。无尽试衣烟收视率从 1.2% 飙到 4.7%， 玩家反馈说裂镜的新造型又美又疯批，光影效果直接封神。那我这次的计价2000，能不能申请绩效奖金？收视率涨了快4倍。你入职第3天就敢跟我谈绩效？穷人的勇气跟余额成反比。奖金卡，但下一个副本完成之后才能激活。
下一个副本呢？这个不是改造型，是急诊。 NPC 编号112，名称默默，类型影子，副本无，当前状态失去实体记住，正在消散，剩余存活时间约36小时。下面有一行总监手写的批注：不用做衣服了，给他做一具身体。默默没有副本，这是我接到的3个任务里最诡异的一条。阿莫有废弃教室，烈尽有无尽试衣间，而默默的档案里副本那一栏写着无。他没有自己的副本。影子不需要副本，他依附在别的 NPC 身上，是别人的附属品。3天前，他的副者 NPC 因为收视率精灵被回收了，副者没了，影子就开始消散。那他现在在哪儿？哪儿都不在，影子只能存在于有光的地方，但没有实体的影子连光都抓不住。拿着这个，打开之后对着地面，它会出现在你的影子旁边。为什么是我的影子？因为你是目前唯一愿意接这个活的人。行吧，打工人不挑活。在走廊尽头找了一面空白的墙，打开手电筒，光柱照在地上，我的影子清晰地投在墙面上。影子旁边慢慢阴出了一小团墨迹，很淡，像被水冲洗的墨汁，边缘不断往外渗，又不断往回缩，勉强维持着一个模糊的轮廓。默默，又一个社恐。这个游戏的 NPC 是批量生产的吗？我是方佑，服装师。你在抓我的影子？墨迹犹豫着伸出一小截，大概是手，也可能是触角碰了碰我影子的轮廓，又飞快地缩回去。接一下。你的影子好暖，我的太薄了，兜不住自己。我低头看着自己的影子，谈不上暖，但对一个正在消散的影子来说，任何有实感的东西大概都算救命稻草。你随便靠，整团贴在我影子的小腿位置。36小时，现在大概还剩不到30个。默默，你原来的记者是什么样的？高高的，走路很快，我总是跟不上，被拉得很长很扁。他对你好吗？不知道，他不跟我说话。我是影子，影子跟实体说话是犯规的。谁定的规矩？不知道，生下来就是这样。影子不能有声音，不能有形状，不能离开实体，不能。他停住了，剩下的半句话连气泡都没能冒出来。不能有自己。我把手电筒竖起来，插在地面的缝隙里，腾出双手打开工具箱。总监说给他做一具身体，用裁缝工具做身体，听起来离谱，但仔细想想，衣服穿在身上久了，不就变成了身体的一部分？我需要的材料只有一样影子的材质。默默，你信不信我？你没跑，所以呢，来过的人都跑了，你没跑，我就信你。我要用影子做布料，再把布料缝成你的身体。你愿意的话，把你身上最薄的部分给我当衬礼。墨迹犹豫了几秒，慢慢伸出边缘最淡的一缕递给我。我用剪刀小心地裁下来，他哆嗦了一下，但没出声。为伊布影打底，默默自身的材质做衬，用别针固定轮廓，用针线缝合边缘。我剪了3节袖子，自己的卫衣快变成背心了。又拆了工具箱内衬的绒布，把所有材料的影子叠在一起裁剪，剪出2条腿、2只手臂、一个圆圆的脑袋。躯干用了最多层的影子，缝得最密实，确保核心不会再散。一针一针缝的时候，默默一直安静地趴在旁边看。偶尔我的影子因为手臂动作晃一下，他就紧张地抓住影子的脚踝，他被甩开。缝到最后一针，我把整个影子布偶平铺在地上。试试看，躺进去。布偶在地面上动了一下，手指弯了弯，脚趾蜷了蜷，然后他从地上坐了起来。一个大约30厘米高的纯黑色的小人，没有五官，但脑袋圆圆的，四肢柔软，坐在地上的姿势像一个刚学会坐的婴儿。默默低头看着自己的手，翻过来覆过去，握拳张开。我有手了，我能摸到自己了。
他用新长出来的手摸了摸自己圆圆的脑袋，然后他关掉了手电筒，光消失了，走廊陷入黑暗。我短暂的慌了1秒，影子在黑暗中会不会消失？2秒后，黑暗里亮起一团微弱的光，是针线缝合处的萤火虫光。默默站在黑暗中，浑身的缝合线发出柔和的光芒，像一个自带夜灯的小黑人偶。他不需要光了，他自己会发光了。方佑，他仰着圆圆的脑袋看我，没有五官，但我能感觉到他在笑。我能跟着你吗？我又不是你的寄主。我不想要记住，我想有个朋友。行，但你得自己走，我不背。他站起来，晃晃悠悠迈出第1步，差点摔倒，2只手在空气中疯狂画圈。第2步稳了一点，第3步已经能跟上我的步幅了。身后那道从出生起就只能贴在别人脚下的影子，第1次走在了自己的光里。默默的事处理完了，季县奖金。方佑，坐。总部来通知了，季度末副本考核，收视率低于 5% 的副本统一回收。阿莫和烈镜都不到 5%。是的。我刚做完的造型。考核截止日期是明天。我尽力拖了，但总部的规矩我改不了。有没有别的办法？有一个，副本联动，把多个低收视副本合并成一个，共享数据池。合并后的收视率如果破5，所有关联 NPC 都可以保留。那就合并。合并需要一个主舞台，你得在明天之前搭出一个能容纳所有 NPC 的统一场景，并且保证视觉效果足够吸引观众。你只有1个晚上。1个晚上，3个完全不同的 NPC， 一个共同的舞台。工具箱我带走。方佑，奖金卡还在你口袋里，激活它可以临时提升工具效率3倍，代价是灵魂的 3%。灵魂的 3%是什么概念？大约等于失去一段记忆，不长，可能是某个下午、某顿饭、某句别人对你说过的话。能选失去哪段吗？不能。激活吧！我连夜赶回废弃教室，阿莫在角落里等着，薄荷绿的身体在暗光中微微发亮。芳姐，你怎么来了？不是说需要的时候才……现在就是需要的时候。我把情况简单说了一遍。我要被回收了。不会，但我需要你帮忙。你认识废弃教室里每一寸地方，哪块黑板最大，哪面墙最平，哪个角落回声最好。接下来是无尽试衣间，烈镜看到我进来，镜框后面那只眼睛眯了一下。不是说不用每天来？售后服务，紧急上门。回收！他们要把我砸了！没人砸你，但我需要你的走廊。那些镜面可以折射光线，是最好的舞台灯光材料。你愿意借出来吗？随便拆，碎了也不是第一次。不拆，整面搬，一块都不碎。默默最好找，缝合线一闪一闪，像信号灯。搬东西吗？我力气小。不搬，你负责最重要的部分，灯光。你自己会发光，全黑环境里就是天然的追光灯。我能用吗？你是整个舞台的核心光源，没你不行。他没说话，光的亮度悄悄涨了1格，方案在脑子里成型了。废弃教室的黑板当幕布，列进走廊的镜面做灯光折射装置，默默的字体光源当追光灯。3个 NPC 各自的特质刚好拼成一个完整的剧场。4个小时搭完框架，黑板被阿莫擦到反光，30年的擦板功力不是白攒的。森林、城堡、星空，阿莫的斗篷扫过黑板，每一幕自动切换，彩色光轨留下的痕迹变成了转场特效。列镜的镜面整面搬下来，一块没碎，排列在教室四周，角度经过计算。任何一束光射进来都会被反射7次，在空间里织成光网。默默站在舞台中央，灯光暗下，他的缝合线亮起来，光束射进镜面矩阵，被折射、放大、
分散到教室每一个角，墙上、天花板、课桌面，到处都是碎片化的光斑，裂尽的光斑拼在一起，一张完整的、没有裂缝的脸。阿莫披着斗篷从黑板前走过，板书自动变化，粉笔灰簌簌落下，被光斑照亮，像飘落的金粉。3个不及格的 NPC， 射孔黑板擦，碎裂的镜子，没有身体的影子。此刻他们站在同一个舞台上，折射出谁也没预料到的颜色。我坐在教室最后一排，抱着空了一大半的工具箱看着他们，困得眼皮打架。但我没挪开视线，悬浮屏幕弹出来，联动副本放右的缝补剧场，实时收视率 7.2%， 数字还在跳 7.5%。过了，全部保留。我闭上眼睛，靠着后墙，长出一口气。有什么东西碰了碰我的手，低头一看，阿莫站在我手边，2只小手捧着一根彩色粉笔。芳姐，你之前说造型是我说了算，那你也是，你的样子你说了算，不用听别人的。粉笔是暖黄色的，裂尽的镜面映出我此刻的脸，眼圈发青，刘海歪七扭八，卫衣下摆被剪得破破烂烂，难看极了。但镜面没有扭曲，那是走廊里唯一正常的镜子。不丑，不丑，默默蹲在我影子旁边，没有贴过来，安安静静的和我的影子并排站着。2道影子，一大一小，各自独立。方佑，谢谢你给我走自己的路。窗外不知道什么时候亮了，粉笔灰在晨光中悬浮，像微型的笨拙的雪。阿莫的斗篷尾巴扫过地面，留下歪歪扭扭的彩色脚印。裂镜的镜面安静地反射着第一缕光线，裂缝像枯枝上的年轮。默默踩着自己发光的脚印，一步一步稳稳当当走在我旁边。我拎起工具箱站起来，手机响了一下，总监发来一条消息：新副本已生成 ，NPC 编号248，详情见附件。另，你的卫衣实在太惨了，行政部报销1件工服。我看了一眼工具箱，一样没少，够了，下一个副本见。